肺部清洁功，常吃这果，清肺润燥，咳嗽痰多不来扰。你知道吗？常吃某些果，咳嗽、痰多都能轻松化解。如果你经常感到喉咙干痒，咳嗽不断，甚至痰多不止，那么今天的内容你一定不能错过。很多人都会经历这样的困扰，尤其是到了秋冬季节，空气干燥，气温骤降，咳嗽、痰多就成了常见问题。很多中老年朋友开始在这个时候感到喉咙不舒服，呼吸也变得不顺畅。你是不是也常常咳嗽、痰多？特别是在夜里，咳嗽更严重，有时候痰一咳出来，好像整个人的精力都消耗掉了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这其实和我们肺部的健康息息相关。肺部作为身体的呼吸器，它的健康直接影响到我们的呼吸和气血循环。尤其是到了老年，肺部的自我修复能力减弱，外界的污染和干燥空气更容易对肺部造成负担。所以我们不仅要注意保护肺部，清肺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环。但你知道吗？想要清肺、润燥、减轻咳嗽痰多，食物就能帮大忙。有几种常见的食材，它们天然温和，不仅能润肺止咳，还能清理积存的痰液，帮助你顺畅呼吸。梨，秋冬季节的天然润肺神器。梨，这种普通的水果，其实是清肺润燥的好帮手。你一定知道梨可以止咳，但你可能不知道，梨的作用远比你想象的要强大。梨含有丰富的水分，吃下去后能够滋润肺部，缓解干燥，帮助清除肺部的燥气。而且梨还能清热解毒，特别适合在空气干燥、气候寒冷的季节里食用。梨的润肺效果主要是因为它能够清除肺部的热气和积滞的湿气，这也是为什么梨常常被用于治疗干咳、痰多的问题。如果你有咳嗽的困扰，尤其是干咳、痰不易排出，试着每天吃上一些梨，或者将梨炖水，效果会非常好。如果你不太喜欢直接吃梨，可以将梨切块，加入一些冰糖，炖煮一会儿，热腾腾的梨汤就能帮助你清肺润喉，不仅能止咳，还能让你的肺部得到滋润。百合，滋阴润肺，缓解痰多。百合常见于中药材和食材中，它有着极好的滋阴润肺作用，特别是对于干咳、痰多、喉咙不适的人，百合是非常合适的食材。百合能够帮助清理肺部的热气和湿气，缓解因燥热引起的咳嗽，特别是秋冬季节。百合含有丰富的植物蛋白和矿物质，能够帮助增强免疫力，调理肺部的湿润度，防止肺部过度干燥。如果你咳嗽不断，或者痰多不清，百合的润肺效果就显得尤为重要。它可以帮助你改善咳嗽痰多的症状，尤其是对于年纪大的人。百合是一种非常好的滋养食材。百合的使用方法很简单，你可以将百合和冰糖、莲子一起煮汤，或者用百合和糯米一起做成百合粥，每天早晨1碗，润肺又止咳，效果明显。白果，清肺化痰，固气护肺。白果，大家可能对它不太熟悉，但它在中医中被广泛用于清肺化痰、强肺固气。白果能帮助肺部清除积滞的湿气和痰液，对长期咳嗽、痰多、气喘等问题具有很好的缓解作用。白果含有丰富的植物成分，可以有效的清除肺部的积滞物，化解肺部的湿气，帮助气血顺畅流通。而且白果能够帮助加强肺部的免疫力，预防肺部疾病。对于肺部功能不全或有慢性咳嗽的中老年人，白果的效果尤为显著。你可以将白果和百合、梨一起炖煮，加入冰糖，煮出的汤既滋润又有益肺部健康。而且白果还可以与其他食材搭配做成粥，既美味又营养。如何搭配这些食材做出清肺润燥的美食？这些食材的组合不仅能有效清肺止咳，还能让你享受美味的养生餐。如果你希望让这些食材的效果最大化，可以将它们搭配在一起，做成汤或粥。比如将梨、百合、白果一起炖煮，既能充分发挥它们各自的功效，又能让味道更加丰富。做法也很简单，选好食材，将梨、百合、白果等切好，放入炖盅中，加入清水，炖煮2小时，最后加入冰糖，慢火炖至汤汁浓郁，取出饮用。这种汤不仅能清肺润燥，还能养阴补气，适合秋冬季节食用，特别是对于咳嗽、痰多等问题。
如果你不太喜欢炖汤，也可以将这些食材做成粥，百合、梨和糯米一起做粥，早晨喝上一碗，不仅能缓解干燥的嗓子，还能改善呼吸道的健康，帮助你清除肺部的热气和湿气。日常小贴士，助你更好的养肺。除了食疗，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也是保护肺部健康的关键。保持室内湿度，保持良好的作息，避免吸烟，都是对肺部健康非常有益的。每天保证足够的水分摄入，帮助肺部保持湿润，减少痰液积聚。特别是在冬季，干燥的空气容易导致肺部不适，适时加湿室内空气，保持适当的湿度，有助于缓解喉咙干燥和咳嗽。有些朋友可能会认为，咳嗽只是小病，不需要太在意。其实，长期的咳嗽和痰多，可能会引发更严重的肺部问题，特别是老年人，肺部功能下降，一旦出现问题，很容易引发并发症。因此，定期清肺，保持肺部健康尤为重要。想要保持肺部的清洁，除了食物的帮助，我们还要注意日常的保养，保持温暖的环境，避免受寒是非常重要的。尤其在寒冷的季节，寒冷的空气会加剧肺部的负担，容易引发咳嗽、痰多等问题。穿得暖和一点，尤其是保护好胸部，避免受到寒气侵袭，是保养肺部的第一步。对于那些长期处于污染环境中的人群，比如城市里空气质量较差的地方，肺部也容易积聚大量的毒素，影响呼吸系统的功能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就更应该加强肺部的清理工作。除了饮食，适当的户外活动也能帮助增强肺部功能。每天在空气新鲜的地方散步，深呼吸几次，有助于清洁肺部，增强肺活量。另外，大家不要忽视了呼吸的方式。现代人普遍呼吸较浅，这会导致肺部的氧气交换不充分。学会深呼吸，每次吸气时，尽量让腹部膨胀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打开肺部，提高肺部的吸氧量，帮助清除体内的废气和毒素。如果你感到长时间的咳嗽和痰多让你不舒服，可以尝试从饮食上进行调理。这几种食材虽然看似简单，却能够发挥巨大的作用，帮助你改善肺部健康，增强免疫力，让你远离呼吸道疾病的困扰。很多人通过食疗来改善咳嗽和痰多，发现身体的变化非常明显，肺部越来越清爽，咳嗽逐渐减轻，痰液也变得更容易排出。经过一段时间的调理，不仅呼吸更顺畅，精力也更加充沛，整个人看起来精神焕发。那么，如何坚持才能达到最佳效果呢？每天饮用一些清肺润燥的汤水，或者做一些简单的食疗粥，每天吃上一些清肺的水果和食材，坚持下来，你会看到不一样的自己，不仅能远离咳嗽、痰多的困扰，还能保持气色红润，整个人的精神面貌也会焕然一新。记住，肺部的健康关乎到身体的每个细胞，它不仅仅是我们呼吸的工具，更是我们保持活力、抵抗外界侵袭的第一道屏障。给自己的肺部做做清洁，每年定期养护，让它保持最佳的状态，才能够让你在老年阶段依然享受健康、愉快的生活。在今天的分享中，我希望大家能认识到肺部健康的重要性，也希望大家能通过日常饮食调理来改善呼吸道健康。如果你有咳嗽、痰多的问题，不妨试试今天分享的几种食材，让它们成为你清肺润燥的好帮手，带来健康的呼吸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内容，记得给我们点赞并分享给身边的亲朋好友，帮助更多人了解肺部健康的重要性。下一期我会带来更多简单实用的健康养生方法，帮助大家保持年轻和活力。记得关注我们。